五月份适合种哪一些果呢？现在很多果都适合在各个季节种，但是五月份大雨比较多，是春末了，抓住春天这个尾巴种的果。第一种就是葡萄哈，五月份还是适合种这个葡萄的。我们这个是迟栽的，已经长了很多的葡萄了，可也是种下不久的。它这个苗哈，这个是葡萄第一种适合五月份种的果。第二种就是蓝莓了，你看我们这里有几盆这个蓝莓，这个是去年种的，买的大苗来种啊，现在都摘了好多，就每天就熟一点。这个是第二种水果，蓝莓。第三种，这个是番石榴，我们是去年3月份种的，五月份也可以种，那是第二年结果了，现在有很多果了。这个是。啊，第三种水果番石榴，五月份你可以买来种，因为它是还没到夏天，下雨要多，要比较容易长。啊，第四种也适合用来盆栽的，五月份种的水果，这个是黄皮果啊。我们这里是广西北部湾，两广地区都喜欢吃这个黄皮果。这个是黑皮黄皮，我们是去年种的，现在小小一盆，一个枝条都有一只的果了。这个黑皮黄皮很甜的。第五种是火龙果，这个是红心火龙果。你现在种的话，应该夏天、秋天都有果来摘了。我们葡萄这里还有一池哦，你池栽、盆栽都可以。葡萄哈，适合在五月份种啊，楼顶也是比较适合种的。这个是嘉宝果，啊，要大颗一点。去年有几个果，现在还没有果。两盆嘉宝果也种也来比较好啊。这个是第六种、第七种。这个是水蜜桃，现在有果了哈，现在可以种的。刚才我讲这个葡萄，我们也是刚刚种完一颗进去的。第八种，这个是亲密九号百香果，我们也是刚刚种下去，用了一点这个锯末来种，80公分这里种一颗是柑橘类的，我们这一颗是脆皮金桔，它现在开了很多花，但是下雨不知道能够嗯，成多长一少点了，啊？长很多了。有一些已经多了，脆皮金桔一年。开，有几次花几片果，柑橘类的第二个这个是橙啊，这个去年已经有一批果了哈，这里你有，取多少容易掉果？对哦，这里蛮大了，这一颗是沃柑，柑橘类的第三种沃柑，现在你都适合种啊，现在有很多果苗嘛，啊，第八种水果，第九种水果，这个是人心果，啊，现在正在开花花苞。第十种水果，这个也是我们今年买来盆栽的。这个是芒果，有这个是鸡蛋果，现在也开了很多花。第十种，第11种，这个是大青枣，去年种的，去年的冬天摘了一批果，很甜呐、啊，种了2盆无花果。这些在五月份都可以种。我们这里是广西北部湾啊，五月份。你可以种很多水果，抓住这个春天的尾巴来种吧，包括一些西瓜这些啊。我们水果的话，我们多数是采用这个盆栽，迟栽的话主要是百香果跟葡萄啊，其他的我们都采用这个盆栽啊，在菜池的过道这里盆栽，就是楼顶打造一个蔬果园嘛，有葡萄啊、百香果啊这种植栽。那朋友们如果喜欢种的话，就选择一些喜欢吃的水果来盆栽吧。